我的猪叫的好大声。猪，你为什么在这里？我的猪，你又跑到我的床脚下去了。我如果晚上做梦，怎么有人在打鼾？突然的生理呀。猪，真是我的猪。小猪，打鼾的声音小点，一直在打鼾。那个女儿比我的鼾声还大，你又跑到床脚去了，你又跑到我床脚了，你这么肥，你怎么进去的？就是你让我做噩梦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你让我做噩梦了？睡得真好。